我要钓一个姜丝，我要钓一个月亮。威尔姐姐、熊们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我在钓姜丝呀。我在钓月亮。什么？河里怎么会有姜丝和月亮？是真的，白雪。不信你看，我给你钓一个美人鱼。威尔、白雪、熊们，你们在这里干什么？大宝，我们在这钓美人鱼。什么？钓美人鱼？你们是不是傻掉了？他们在这干什么呢？我得看看。大宝，你看好了，我钓。贝尔姐姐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天哪，原来真的可以钓到美人鱼！当然了，这条河可是被施过魔法的，可以钓到任何你想要的东西。大宝、白雪，不信你们自己来试试。原来是这样，这个河里可以钓到任何东西，那我不是就发财了吗？那我来试试，我要钓一个限量版的小汽车，我钓！哇塞，是真的！我想钓到一双漂亮的鞋子送给妈妈。啊！竟然钓到了水晶鞋，太好了！小朋友们，你们也想参加吗？想的话就在评论区发送666吧。白雪、大宝、熊们，我们快回家给妈妈看看吧。嘿嘿，终于到我了！我要钓一座金山，我钓！哎呀，这也太重了，我得用点力气。怎么还不出来？为了我的金山，我得再使把劲儿，我钓！啊！别！臭死了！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老大，你怎么带着臭袜子？你知道什么，小怪兽？这是最新的潮流。好吧，老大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先不要问，跟我一起钓。奇怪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要的是一座金山，怎么钓出来一堆臭袜子？难道是和尚听错了？再来一次。老大，我好像钓到什么东西了。怎么是个易拉罐？看我给你钓一个，我要钓到一袋金币，我钓！嘿嘿，这次一定是金子。老大，你这还不如我的易拉罐呢。气死我了，到底是哪儿出了问题？黑暗魔王，只有善良的人才能钓出来自己想要的东西。不公平。那这样吧，你做一件好事，我就帮助你，让你钓到你想要的东西。成交。小精灵，我已经做了一件好事了，快让我钓到我想要的东西。小精灵，你不要相信黑暗魔王，他根本就没有做好事。作业好难啊。大宝，我可以帮你做你的作业，不过你要跟小精灵证明我做了一件好事。好啊。大宝，你的作业做完了吗？妈妈，做完了。你看，大宝，你到底有没有认真写作业？把这些题再重新做一千遍，做不完就不准出去玩。就是这样，黑魔王害我做了一千遍作业，这根本就不算做好事。我已经帮你写作业了，我可不负责对错。黑魔王，你怎么这样？小精灵，快让我钓到我想钓的东西。这我该怎么办？小朋友们，你们觉得我应该让黑暗魔王钓到他想要的东西吗？觉得应该的话就发送111，觉得不应该的话就发送222吧。